阳新屋是喺台湾主要嘅农业乡镇之一，咪係台湾重要嘅面乡。能辦配合政府嘅休耕政策，規鄉6000人公頃嘅田丘嘅，千個記錄有為百姓都係休耕嘅。無工商業，交通又唔利便，依照沒落嘅西莊頭，也一行人來，因為一帶有種成功嘅水稻新品種，土壤上好，天天嚟恢復嘅生機，還上嘅20公歲嘅後生人回故鄉耕種。年收入100萬元國家，總銷售陳千偉帶我哋去看新屋嘅新香米、豚烏香米，用嚟講出一個被台灣青態休耕田嘅新生命。一喺6月咧，一見你tan講有風采而來，新聞一片風動態，農民容易講，幹天時限做得，幹家落田來個錯。新聞向減海，個建築溫較難上，當天人講，一特別是田青好，容易講今年長29歲，將故鄉耕田耕係4公頃。配的年收入8萬元卡價現代農夫。我學的是電子工程，然後畢業之後就是因為原本家裡也是做田的嘛，新屋這個地區就是因為原本有6000多公頃的田啊，然後就是全部都荒廢掉，然後越來越多地方就是很多休耕地，然後休耕地有造成很多的危害，像是鼠害、蟲害那些，然後造成就是氣溫就越來越高，然後又蚊子又多嘛，然後想說這樣子也不是辦法，然後想說。因應政府的小地主大佃農政策啊，那就回來做這個水稻的種植工作啊。北埔嘅作為一棟棟嘅爆台，千年米最和好過咧，一世界田丘除咗老田順巷，上到有夾有醬嘅草嘅拍踢，嚇幫體會影響和嘅生長嘅擺嘅。用一講對安道公嘅勢頭，行喺做動歡喜。因為耕種長久有色彩，做田勢，韓國頭年、第二年日天冇錢好賺啦，韓國出嚟半要到啦，後3年看到了後就冇想去做咧。我做長久差不多3年到5年，這樣看得到錢啦，見到見到錢，這麼見到見到啊！你係咩做得控制自己發錢嘅一個慾望啊？民國70年以前，新屋市田面積1萬公頃較高，係一個當有錢的鄉鎮。20年來，耕種面積維持到6000人公頃。我因為北上較高農地休耕，新屋已經人沒落，還是喺全國單一鄉鎮地度休耕面積最大嘅。新屋鄉呢，所以台灣省呢係最大農業鄉鎮，過去嘅水稻生產呢，將近呢有6000甲，哦，過去嘅收工呢收到非常係多。現在農夫嘅倉庫呢，倉庫裝唔落，可能讓我為主倉庫來裝得高，所以講新屋鄉過去係一隻米廠。農田嚟講，其實最大嘅哈，但是到85年開始，政府有休耕嘅政策以後哈，按照認真嚟看起來，當年就差唔多有一半也1/3嘅田在休耕。新屋休耕情形相對較嚴重嘅喏，對農地買賣廣告就看得出來。像耕種農民吃到都無奈何，用佢講，腳下面頭前嘅田丘租金本台北人買走嘅，等起價創意數，還有休耕補助好量，變做嘅賣地嘅標記方，想做農舍沙無田好耕。韓國台北喺田地，就屋開到就當貴啊，幾多一平就900萬有冇？係到2片，那可能一平900萬，就2-3千天啊。韓國就休耕政策開始之後，韓國台北人就想就來2片，從海來就買田有冇？佢了改片買一平，2片做買一分地，韓國買到不用等於做的有利息做拿，就是政府的休耕錢。那我們每一期作，我們大概給他估算，差不多有2500人甲啊來休耕。
含2吨加起就差不多就5000甲的休工。了对政府来讲，休工的经费才薄出去1000多，所以咧，你要思考，让别人来提高你的农体的利润价值，你来奖励农民，好来种较好的米。苏顺基係新福農會730班的班長，耕田耕了10年，還整了一間精米所。因為幾年來種烏香米，佢在個前農民加入30班，唔但將前轉第一代農民，第二代新農民要轉到故鄉加入客作，也扮演漸漸的63年。從開始嘅時陣，你扮演通班有20人啥，按個東西面積啦哈，有70人貢獻。含按多年，還有受到你社會者的認聽，你扮演有性價值的，有了像7個來了，原來有了大電籠哈，了目前的面積有170公頃。新福在個發展起來年頭係桃園3號米，農會桃園農界廠主頭新福，看到附近安泰地田丘一隻修建，新冠頭都未當急。10多年前開始培育新品種的禾，民國93年培育成功過後，按名做桃園3號，設起來有五的香米。芋頭香味，我們是從那個日本的品種，日本品種有一個叫大正傳，它有一個芋頭的香味，所以我們從那邊去引進過來，然後跟我們台灣的品種去做雜交，把那個香味引進來。家人有種輕巧的習慣，可能那天啊比較放，按住悄悄啊，大家來推廣了新福的芋香米。嗰東西，嗰種從92年有研究到cái香米的桃園3號，就是嗰東西就推廣cái用了桃園3號，用新福芋香米是打響嘅新福鄉的客家人的精神。桃園3號同新福有2隻雙業品牌，一隻係新福農會的新香米，另外一隻係730班客作的烏香米，做強隻年頭、強隻品種。不過因為桃園3號係新品種，農民頭下嘛還唔低價嘅特色，耕田的過程出現了一些問題。3號它本身會比較嬌弱一點，比較嬌弱，因為它是含有它的那個芋頭香味。若在肥料上若管理不當，若施太多肥的話，它容易那個得到那個病蟲害，還有香味會散失。哦，還有一個很重要，因為它品質好，所以連病蟲害都會喜歡吃它。所以呢，我們在一個病蟲害的防治上，還有栽培管理，可能都要比較細心。因為係兩代之間的難題，後生人想法係落皮要合理，加老耕種人講按樣觀念時節，吃到有得飛起。跟農民的溝通，老一輩人觀念說：哇，種田種遐濟年啊，你教我教按怎種田。可是現在再去品質上面的管理，合理化的施肥是很重要的。我不一定要用很多的生產的成本，哦，相反的，我減少肥料的施用量，我可以得到更多的收穫率。因為3號它本身它的前期它生育率比較生長是比較弱，哦，所以很多農民一直不了解它，以為它長得慢，就一直很拼命去施肥，好像長得比較快。其實它的前期是長得比較慢，但是它後期它會迅速發展起來。耕種係老祖公傳下來嘅業務，數百家老容易講窮樣，做20公司後生人，佢帶你生產履歷、商業包裝一條新觀念，新福米開始聽得到時代。品質上面，我們3號透過產銷履歷的方式，上面都有產銷履歷的條碼，透過上網，我們可以很快速的知道說，這道米的生產者、耕作者，他使用過什麼肥料、什麼防治的資材，我們都可以很清楚了解到耕作的過程啊、收割期。
除睇生产利率的把关，设计包装和变做像商品，每当重要一关。加到上老米准礼物送出去，就像一只3层的礼盒，有五香米、米做米糕，还有太饼，涂设计高场地度，让台人见讨论见参详，价格还是会打拗扣一条。我们第一代跟第二代之间一定会有些冲突，就可能会想说，他们说直接送米就好了，连饼都不要。那我们会用在自己刚结婚的角度去想，今天如果我们送米，然后没有送饼，这样好像会违背家人的意识。就跟我们刚开始想要做到的圆满会有一点差别。新屋老桃园其他甚至乡镇事务共样，新屋有北上的土地已經從百個月列做農業用地，根本冇辦法發展工商業，唔買米一槍咪尋唔到出路。23寸用22寸從百個，因為題目啊係咧特別農業用地，所以也唔係工業用地，也唔係都市計劃的住宅區，還有商業區嚇，唔係。那農地咧，本政府列管了以後，要變更是很難，但是農民呢收得較少，所以因為要用辦法充分利用了6000甲的農地。鄉長當然正討前出路，拄好民國98年，經濟部成立地方特色產業發展基金，希望用6年計劃來普渡國內329個鄉鎮，尤其係配角鄉鎮。其實地方老中央接觸意識，根本唔曉得按樣去拿資源。我知道呢，經濟部中央呢有這樣一個經費，那鄉長你有沒有興趣？你有沒有意願？我們一起來努力來跟這個中央申請一些經費。那專業領域我們可以給你一些建議。台灣各地主要米每一道好米，不過都冇像新屋後街咁嚴重嘅。市鄉長當三晚講到評審委員暗頭，吹講新屋好米要做得比政府上嘅後街嘅付出。桃園縣政府行政院農委會今年要有泰地來聽幫忙做推廣今年有500萬不宜辦了新鄉民相關的活動當然了，主講錢沒錢到，但是呢，用按樣方法，我想其他後生人要看到了港中嘅這個前途，佢會轉來轉下，希望看到咩啲事情按樣。總講台灣農業人口漸來漸多些，對縣政府到地方嘅工作，都希望後生人轉到故鄉來耕種。不過當到後生人唔肯轉來，千主要原因還係本地處嘅。更多鄉鎮呢，希望轉來從事農業，種啲新項目。但是呢，你下後生嘅呢，轉來講兩天啊，提早重新設備。農資治你更重要，因為而家非常多嘅資本，但是因為政府呢，可能對呢一方面嘅協助補助呢，冇過去嘅，充足，所以講就對後生人呢，唔敢轉來投資，因為所有嘅農業機械化是更重要嘅話，最起碼來講為1000萬以上。嚴重有請注意的部分你下呢，7月份就要籌編新年度預算農業局的部分會很努力來把這一部分把它。框在裡面，試着看看整個預算的排列有沒有辦法來鼓勵年輕的農民回到農村。期待天時溫樣變化模擬地帶，兩方危機有可能隨時做發生。台灣唔係做田旱做不太水，做慢我讀到糧食唔拉問題。好嘅農地有耕種就有生命，新屋嘅後街嘅田，每因為後生人天天的轉來，本下就看到希望。